你是岁月长河星火燃起的天空，我是仰望着就把你唱成歌，你是我之所来也是我心之所归，世间所有路都将与你相逢，众生都不辛苦，因为这个奖其实离不开剧组每一个人的付出。也感谢支持我、喜欢我的人，希望我以后也可以继续做我应该做的事情，继续把我每一次训练继续向老前辈学习。谢谢，谢谢，期待人家的更多精彩的作品。来。